你们最近这来往够频繁的啊！怎么又来了？我给你煮了点海鲜粥，你趁热吃吧。哦，你看，我不饿，你吃吧，我马上回来。 这个他不吃，我吃。哎，海鲜粥挺贵的。这是怎么了？谁惹着他了吗？哎，我哪知道啊！刚才还说这个融资会议很顺利呢，谁知道这又犯什么病？那你趁热吃吧。 怎么了？心情不好？我们聊聊吧，坐。你今天怎么了？脸色不太好，是不是有什么事儿啊？还是你生病了？你要哪儿不舒服，赶紧吃药，别像上次那样发高烧，吓死人不偿命的。你以后不要再来医院了。 爸有人照顾你，有护工，有马杰，还有家人，不缺你一个帮手。不是你这怎么了？莫名其妙的，说什么呢？霍之，你不是秦素，你是霍之，你应该有属于自己的生活，不要再围着我们江家人转。不是你。 到底这是怎么了呀？还是谁跟你说什么了？我不能耽误你的时间，你该为自己想想了。我想了。你想的都是别人，谁来关心你啊？ 走就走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反正跟我也没关系。不管是江村还是江家，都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啊！你不是让我做回自己吗？我就做回霍之，做回那个根本就不认识你的霍之。 江家的事以后我都不管了，我觉得我根本就是一个下操心的命，你就当我没求你帮过忙。你把它扔了吧，扔了。至今白银也是你掏钱做的呀，哎，你不是要赎罪吗？你赶紧了结你和江村那笔旧账。人家嫌我多管闲事儿，我们的账一笔勾销了。呀，你这是？ 忽然想通了，还是受刺激了？我受刺激了，行不行？人家说我瞎操心，你以为我愿意啊？我现在恨不得一走了之，离开这个地方。哎，这两天我妈还老念叨着给你找份新工作呢，说临海有个幼儿园可以去上班，要不你换个环境考虑一下？临海？啊，我妈老同学在那儿，听说你的情况以后，决定重新给你一个上岗的机会。 去试试吧。
你这么一说，我倒还有点舍不得福利院的孩子。郝志同学，你有没有点立场呀？你能不能为自己活一下呀？霍之，你不是秦素，你是霍之，你应该有属于自己的生活，不要再围着我们江家人转。霍之，想什么呢？没想什么。冯院长找我什么事吗？没事，就是想问问你接下来的打算。打算？是啊。你还真打算在这教一辈子书啊？不行吗？霍之啊，我是看着你长大的，我知道你对福利院有很深的感情。可是啊，小鸟长大了，总是要离开妈妈的。就像在福利院的孩子，长大了也要有自己的人生。我知道你最近经历了很多，你要是想暂时在福利院里留下来喘口气，那我很欢迎。但是如果你打算在这躲一辈子啊，我可不答应。冯院长，我认识的霍之是最坚强最乐观的，没有什么事情能够打败他。过去的就让他过去，人最重要的就是要有冲那一次的勇气。冯院长，放心吧，我知道该怎么做了，不会让你失望的。有你这句话呀，我就放心了。萧雅，我决定了，去临海。这是孩子的奶粉和营养品，两个月应该够吃了。然后这是给你的营养药，降压的。我走了以后，你可要注意身体。这两盒都是给姐的，大夫说了，多喝点这个有助于缓解压力。哎，你姐这些日子都把自己关在房间里，我也不知道她在想些什么。要不然，你跟姐一起和我去临海吧。去临海？我们到那人生地不熟的，你再拖上我们几个累赘，可怎么活呀？放心吧，这有街坊邻居都照应着呢。再说孩子的病情也稳定下来了，只要你姐不出什么意外呀，妈还应付得来。妈，对不起，都到这种时候了，我还要走。你千万别这么说，妈知道你心里想些什么。你姐真是太对不起你了，这要换做别人早就走了。小侄啊，你就放心的去吧，只要你过得好，妈就放心了。妈这辈子最对不起的人就是你了。妈，你别这么说。这临海也不远，等我安顿好了，我就经常回来看你们。哦，对了，
小芝，你把这个拿上。一个小姑娘出门在外，多带点钱，以防意外。妈，这钱我不要，孩子和姐都需要用钱，这个钱你收好。你还是拿着吧，妈也只能拿出这么多了。就算是妈的一点心意，拿着。妈，等姐跟姐夫离了婚，我那边安顿好了，就把你和姐都接过去，我一定会照顾好你们的。好，好孩子。要不要和江村告别呢？侯志，不要再围着我们江家人转，以后不要再见面了。以后去临海就得你招待我了。没问题，那晚上一起吃饭，再给你送行。那晚上见。行，那晚上见。你好，是肖大夫。肖先生。特需病房的六号床是我父亲，我们之前见过，当时您负责照顾我太太。江村，别装了。虽然你不认识我，但是我久仰你大名啊。是，我和霍志是好朋友。怎么，找我走后门啊？我们实习生说了不算的。啊，你别误会。我知道你跟他是好朋友，我就是想问一下霍志，他对你好吗？那要看你用什么身份来问我了。如果你是以秦云素丈夫的身份，那是我无可奉告；但如果你是单纯以江村的身份，那我会告诉你，他不太好。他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如果不是被卷进你和秦云素的恩怨里，现在霍之早就当上了幼儿园的教导主任，说不定还和陈景生结了婚。可现在呢，他一无所有，没有了工作，没有了未婚夫，甚至没有了亲人。你觉得他可能过得好吗？是我没照顾好他。江村，我就想问你，霍志对你来说意味着什么？霍志明天就要离开青岛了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可以了，好，这下总算弄好了，邹爷能安心了。让你不放心的就只有这个吗？你怎么来了也不说一声？刚才看你工作的那么认真，不忍心打扰你。不是让我开始自己的生活吗？干嘛要来找我？听萧雅说你要离开秦岛，去哪儿？去临海，什么时候回来？不知道。如果顺利的话，可能就不回来了。
不过你放心，我那边安顿好了，我就会把妈和姐都接过去，她不会再骚扰你。你知道，你知道我来不是为了这个。找回属于你的生活吧，我不希望你做任何人，做回你自己吧，不要做谁的妹妹，不要做任何人的替身。一定要走吗？江村，我没有你这么理性，把什么事情都分得开。如果我在这儿的话，我就忍不住要担心你。我会想帮助你和我姐，所以，唉，也许离开这儿对我是最好的选择。这要是你选择的，我都愿意祝福你。什么时候走，我送你。不用了，就在这儿说再见吧。半小时呢，我送你进去吧。不用了，路是我自己选的，我还是要一个人走下去。也不知道我当初劝你走是对还是错。我知道你是为我好，我会好好的。我已经决定把这里一切都放下。放下谁？江村还是你姐？两个都放下。霍之啊，说实话，如果江村和你姐不是这种关系，你会选择他吗？现在说这些也没什么意义了，可能我们两个就是没缘分吧。只有无能为力才会把这些归咎于没缘分，可是你们还没有到这个地步啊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该进去了。照顾好自己，我会尽量去看你的。嗯，一路平安。嗯。喂，妈。小芝，小芝，你姐不见了。哎呀，怎么办呢？好，我知道了。听说呀，江太太那个孩子啊，不是试管婴儿，
是私生子。我听说江村啊，现在正在闹离婚呢，老爷子因为这个病倒了，到现在还昏迷不醒呢。哎呀，你俩就不能少说两句吗？行了行了，你俩自己逛吧，我还有点别的事情，先走了。江太太，江太太，江太太。江太太，你干嘛呀？你别拉我。没事吧？是我呀，我没有恶意。我看你气色不好，要不咱们找个地方休息一会儿。你别装好人了，你在背后说我坏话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？你就是想看我笑话。你这人真不知好歹。哎，别拉我说你。你坐，看清楚是我。你坐，你坐。小智，你终于回来了。你姐一大早就说想吃小笼包，所以我就出去给她买。结果我一回来，她人就不见了。我本来以为啊，她只是出去走一走，可这都一上午了，她电话我也打不通，她也没回来。小智，你说说，你姐不会出事了吧？妈，你先别着急。姐虽然情绪有点不稳定，但我觉得她也没有严重到这种程度，也许她只是想出去透口气呢，一会儿就回来了。这样，我待会儿先出去找找。真对不起，小芝，我知道你今天要去临海的，可是妈实在是急得没办法了。别说这些了，这面试可以推迟，要是姐真是有个什么事儿，我总的也不安心啊。对了，你给江村打电话了没有？我哪有这个脸呢？我知道了，我先出去找找，你在家等着。万一姐回来了，你就马上给我打电话。哎，好。你醒了。我这是在哪儿啊？你妈打电话给我说你不见了，我到处找你，最后在商场里找着你了。你刚晕过去了，我没办法，只能把你先带到酒店来了。哎哎，你干嘛？别碰我！要不是你，我怎么会落到现在这个地步？要不是你，我怎么会怀疑江村怎么会跟我离婚？你怎么不去死？你去死啊你！你当我想这么活着？当我像一条狗一样每天粘着你吗？可是我喜欢你，我从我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我就喜欢你。这些年不管你干什么，你做什么，你变成什么样子我都喜欢你，没办法，我改不了。真的为了你我什么都干，连你让我去杀人我都去了。但是你心里面还是只有江村一个，我不明白为什么。明明你在他那里受到的只有伤害，只有羞辱，你还是不愿意离开的。放弃江村吧，好不好？咱们离开这。去个没有人认识我们的地方，我们还有我们的孩子，会过得很好。我们可以就当什么都没发生。不可能啊，不可能当做什么事情都没发生。那你知道你跟江村已经没有办法挽回了，他喜欢的根本就不是你，是霍之。你胡说！他喜欢的人是我，是他当年拼了命的追我，是他不顾家里的阻拦要娶我，娶的人是我，不是霍之。坐，你坐。坐。
霍芝麻，我是黄姜文，我刚跟殷素在一起。 气派了啊！哎呀，太棒了！我刚才看见了方秘书，怎么着？他现在也是你秘书了？阿姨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你，一起吃个午饭，怎么样？还适应吗？你是说我在这儿当花瓶，还适应吗？博儿，为什么要这么说呢？ 融资会议以后，公司的员工都知道我不过就是一个摆设，核心业务什么的我还是插不上手，都是我哥在控制。博尔，但是你现在是公司的总裁，如果有什么事儿的话，你哥还需要向你请示呢。一个 title 有什么用啊？就像这间办公室一样，里面虽然坐着的是我，可是，在公司的股东和员工心里，他们只认我哥这个老板，我不是啊。看来我们还是小看江村了。阿姨，我真的不相信我哥是一个很有心计的人，但是那件事情他做的真的让我太失望了。博尔，其实我早就跟你说过，你哥没有你想象的那么简单。 以前他疼你，就是因为你对他没有威胁，而且他得做样子给你爸看。但到了关键时刻，他不会管你死活的。不过也不用害怕，只要你用心，即便他现在在公司还能稳定住他的位置，但是公司早晚都是你的。阿姨相信你，只要博尔肯用心去做一件事。 一定会成功的，阿姨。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？可能是我们两个很像吧。你看，我们都是一个人，不是吗？那我爸爸有没有跟您提起过我亲生父母的事儿？博尔。 阿姨，我爸不在，在医院躺着呢。博尔也不在，走吧。我是来找你的，别那么看着我。我说过了，等你爸醒了，如果他开口让我走，我绝不会赖在你们江家。 但是你现在想赶我走，恐怕还没这个资格。你以为你撺掇着我把公司给了博尔，江家的事儿我就说了不算了？你别忘了，即便我不是江氏的董事长，我依然是江家的长子。江村，你以为你爸为什么把公司交给博尔啊？ 我不相信你一点都没怀疑过。虽然那时候你很小，但我想你应该记得，你爸跟你妈关系并不好。那又怎样呢？你想知道为什么吗？
因为你妈背叛了你爸，你根本就不是你爸的亲生骨肉，你是你妈跟其他的男人在外面生的野种。你爸为什么这么多年这样待你？你爸为什么又把公司交给博儿啊？好了，江村，我知道这些事都不怪你，这都是上一代人的恩怨了。但是我想你应该知道，江家的一切本来就不属于你，你没有资格跟博儿争。是我爸亲生的，博儿也是包养的，我妈也是一样的。你又错了，博儿才是你爸的亲生骨肉。你又知道了？你太小看我在你爸心中的地位了。你们江家还有什么事情是我不知道的吗？那我就想不通了。阿姨，你在我爸的心目中的地位这么高，为什么我爸只肯认这个亲生女儿，而不肯认这个妈呢？什么意思？我早就知道我是我爸亲生的，我还知道你就是他的亲生母亲。不可能！你爸告诉你的？也算不上诈，我只知道博尔是我爸亲生的，但我不知道他的亲生母亲是谁。方秘书帮我查到，我爸在去福利院领养博尔之前的一年，你在那个城市出现过，而就在那一年，你从医院辞职，成为了我们家的私人医生，成为了我们的安阿姨。阿姨，如果这一切不是巧合的话，结果只有一个。本来我想找个机会试探一下，没想到你今天自己来了。好你个江村，算你狠！彼此彼此，与你揭开了。揭开了又怎么样？你爸现在还在医院里面昏迷，公司迟早都是博尔的。博尔。说的都是真的吗？博儿，博儿，你听我解释，你们都是骗子。我这么做只是为了不想让你受到伤害，更是为了你好。你不要在我面前道貌岸然，你心里肯定恨透了我，对不对？因为我抢走了爸对你的爱，你在报复我。你怎么这么说？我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保护这个家。你是为了你自己，你心里只有你自己。好了，过来。你滚开！我不想看见你。我不想看见你们所有人，你们都是骗子。为什么我的世界里面都是谎言？博儿呢？啊？他现在不想见任何人。我要是你，就不会去打扰他。他情绪这么激动，你怎么能让他一个人走呢？你安的什么心呢，江村？我还得问你安的什么心呢？从小到大二十多年了，
你亲眼看着他多想见到自己的亲生父母，你做过什么？你骗了他20年，你还来指责我？你以为我愿意这样吗？江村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敢伤害博儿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你看着，最后真正伤害他的是你自己。江村，火之，你怎么来了？临时出了点事儿。你还好吧？我把一切都搞砸了。私生女怎么了？见不得人吗？你终于知道你亲生母亲是谁，长什么样子？你应该高兴啊！可我高兴不起来，我被我的亲生母亲骗了整整20年，我接受不了这个事实。不行，我要离家出走，我要辞职，我要跟江村断绝关系，我还要干嘛呀？还要苦倒长城啊？你不是应该安慰我的吗？干嘛还嘲笑我？既然你需要安慰。本来我还说选个日子给你个惊喜，看来只能提前了。什么惊喜啊？我现在买不起大钻戒，我就自己设计了一个，找人做出来了。不过以后我一定换个大钻戒给你。向我求婚啊！可是我们俩还没谈过恋爱呢。先结婚后恋爱啊？你到底愿不愿意啊？我愿意，我愿意。来。你有没有像我一样？我猜你也舍不得放。说完你，但我想我可以娶你，一辈子陪在你身边。不要相信安逸秋的话，不二是爸的亲生女儿，你也一定是的。别忘了我给你的那份鉴定报告。当然，就算是没有那份鉴定报告，我也不会相信。我始终相信我妈不会背叛我爸，我知道她心底深爱着我爸，可能是他们两个太像了，也都太在意对方了，所以没有办法好好的相处吧。爱情这东西啊，有时候真的说不清楚。有的人过了一辈子真的一点都不相爱，明明两个相爱的人却不知道如何该跟对方相处。你在说我跟秦素吧？其实我今天来就是要找我姐，她不见了。什么时候的事儿？今天一早，到处都找遍了。王嘉文说在商场看到他，结果又跑了。我以为他会来找你。你先别担心，没准儿他就是想自己静一静了。但愿吧。你没有离开就是为了这件事吗？我妈都担心坏了，我真害怕出个好歹。这样吧，明天晚上他还没回去。我陪你一起找。谢谢啊，江村。都到这时候了，
你还愿意帮他？我不是帮他，我是帮你。 小智，哎，小智，啊，你姐在百货公司购物呢。你怎么知道？哎呦，她生病以后，我就把她关联的银行卡呀、会员卡、所有的电话号码都改成我的了。我是怕她乱花钱，你看她一连刷了好几笔呢。行，妈，你先别着急，我拿着你的手机去找她。你在家带孩子，要是有什么事儿，我就给你打家里电话。哎，好。 我是英素马杰，啊，英素，你回来了，江村在家吗？在，在。啊，怎么又来了？赶紧去换身衣服吧，带上结婚证，我们去离婚办事处。 江太太两个小时以前就走了，走了，买了好多的衣服跟鞋子，之前的东西全都扔了。我姐不会出什么事儿吧？走，快点。谢谢。我来吧。我来吧。以后也不知道谁会帮你系领带。最后一次。 我一定要记好它。今后有什么打算没有？能有什么打算？重新开始新的生活呗。人生总要翻篇嘛。你也一样。 喂，喂，柏芝。
我现在跟英素在一起呢，一会儿我们要去离婚办事处。要去离婚办事处是吗？今天就不能安安静静的离婚吗？手机今天没收了。怎么了？他说什么？江村说，我姐同意离婚了，突然就把电话挂了。秦素答应离婚？我觉得这事儿不对，咱俩让人赶紧去看看。钱就走了，有说有笑的，不会有什么事儿的。终于盼到这一天了。你看什么呢？看您接导航记录，看他昨天去哪儿了。哎呀，你别看了，赶紧走吧。